朋友们，这就是咱们昨天捡的房子。昨天是没搭帐篷，直接在这打了个地铺，早上就被冻醒了。我就说咋这么冷，原来一看下雪了。早饭咱们是已经好了，喝点大米稀饭。东西也收拾完了，启程出发。追逐我心中不息的梦，追逐这世界风情万种，也许没有人生死与共，也许就这样与众不同。这悲伤的行囊还有多重，这凛冽的寒风还有多痛，还有多少心灵能为情所动，还有多少眼泪行色匆匆。那曾经的誓言还在相拥，这大千的世界变幻无穷，还有多少豪言能震耳欲聋，还有多少灵魂能不忘初衷。看这风非常的大，完全没法骑。现在已经到了西藏北大门这儿了，过了这儿就西藏了。西藏